屋填满，所以呢，基本上我们已经解决两个房贷的问题。那至于未来怎么房贷了其实这我的习惯就是，反正就是固定 SOP，先做好大概，可是还是可能会有程式上的 bug，然后再针对这些 bug 去做修正，避免将来使用者使用的过程当中发现错误。那你如果预先都已经知道的话，那这个系统会 run 得很稳，比较不会发生错误。所以系统要能够稳定基本上最好是什么？越简单越好了你不要包山包海。以前刚开始设计的时候就希望好像什么功能都可以，什么都可以把它纳进来。但是最后发现其实你只要增加一个功能你就要去承担一个风险，而且风险还蛮大的。使用者什么东西都可以还什么选这个可以选那个最后发现处处都是问题。所以呢，越简单越好。就是呢，就是不要让他随便去动到其他的资料，所以其实封闭环境是最安全的。所以 Apple 的环境这么比较封闭，相对的它也是稳定啦。像 Windows，因为早期是很开放的，所以其实一直不稳定。不稳定的原因是因为它很开放，因为什么都要包进来。可是慢慢的，它也慢慢就是越来越稍微封闭，或者是说。你像 Apple 的 App 一定要先验证，而且要审查，不见得你传上去的 App 一定可以那个可以上架的。那像 Android 就不是啊，Android 就是直接上去啦，除非有人检举你这个 App 有问题，检举有问题还不见得会下架是真的经过了很久的时间之后，也许是真的，但比较。可能会直接下架是那种，比如说什么那个有一些什么不好的东西啦，好像18禁那些东西，它当然会直接把它下。除此之外，好像就比较没有那么紧急。OK，好，然后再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查无资料的话，那如果查无资料，我应该怎么做？第一个，当然你要先怎么样，查完之后才会知道什么？查无资料，所以有可能你程式的撰写就不能写在哪里，不能写在上面啊。因为你都还没查，怎么知道查不到？所以什么时候应该把程式写在哪里呢？应该写在这个，它已经是 auto filter，已经去找，而且呢是找第三栏，而且给它条件了。这个时候呢，它才会怎么样？才会假设了我把，如果你不确定的话像我的习惯会怎么样？先在这边设一个中断点，比如说我让程式执行，那在这边的话，因为我不确定嘛我要找一个小李好了。那理论上这个小李应该是不存在，所以呢，那我要怎么样按确定？它 auto filter 之后的话呢，那这一行呢，让它执行 F8。有没有发现？设中断点设在这里主要的目的就是说，因为我可能觉得这边应该会有问题，对不对？所以以后啦，当然这个就是一个开发的经验你有的时候要先找，预先知道说这可能的状况，然后呢，针对这个问题怎么样去做解决？那怎么解决呢？解决方案呢？怎么来的？其实都是你要自己去想出来的。像我就想说，而且那个解决的方法当然越简单越好你不要一直用一些很复杂，好像就是一定要用什么很高的技术去解决。反正程式也是写得越简单越好。那所以后来我就想到一个方法，什么方法？如果发生这个状况那如果理论上应该没有东西，所以你 Ctrl 向下，它会停在哪里呢？1048576，意思就是说呢，会停在这个范围的最下面。如果不是的话那假设啦，如果像这边有资料，对不对？你就不会停在，不要，游标放这边，Ctrl 向下，它一定会停在。某一个有资料范围的什么呢？最下面，对不对？所以呢，用这个方式的话，就可以得到我们要的结果了。OK，所以这个地方一样，用 Ctrl 键向下，Ctrl 键向下，应该知道这 Ctrl 键向下嘛，就是抓游标的范围，它会自动停在最下面。那如果说呢，我要把这个程式写进来的话，那我就直接在这边写什么？防呆三，假设这边的话呢，防呆一、防呆二、防呆三写在这里，就是当它筛选之后的话，那这边的话呢，就是，那你就可以打一些字吧，如果什么呢？
如果 Ctrl 键向下，Ctrl 键向下，我们前面不是有用一个方法 Range， 好，然后用 A1 当成是侦测的一个储存格，然后呢 End 是 Ctrl 向下，是刮弧向下，有没有 XL down 点什么呢？点 Row 抓到的列。 OK， 如果呢等于104856104857，总共就是104,8576了 ，OK 哈。之前好像有一个新闻，是一个老外啊，他就想要知道说最下面一列是多少，结果呢，那个老外很好笑哈，而且那天的新闻好像播蛮多次的，他就是从头到尾怎么样，他就是游标一直按住什么，按住向下，然后就让他一直跑。好啊，然后呢，他想要知道最下面在哪里，然后呢，他手也没有办法离开，对，他就一直按着，然后呢，他只能单手吃东西，结果他连续按了9个多小时，终于得到答案是104,8576。我想说这个太没，你砍错键按一下不就好了，一秒钟就解决的事情，为什么要按九个小时呢？好 ，OK， 这只是一个，因为也是新闻，然后每天在播，所以。可以学一下 Excel 应该就都知道了哈，所以这里的话，当然哈，我们就可以利用类似的概念。如果呢，什么向下侦测呢等于104,8576的话，那表示说什么？表示说呢，它应该是查不到资料。我目前想到应该最好的方法了。当然，如果你们可以想想看有没有更好的方法，因为我们看到的，好，那因为我写程式的习惯是第一个，程式越短越好。所以也不要写太多。第二个，越直觉越好，直觉就是你看得到的，都是可以理解的了。那我要做什么处理呢？基本上一样跳出讯息跟他讲说 message box 怎么样查无资料或者等等，然后也许逗点VB information 好了，这个会跳一个惊叹号，然后呢，再来一样怎么样？离开嘛 ，exit sub。OK， 不过哈、还有个问题可能很重要，在 exit sub 之前哦，因为现在呢，如果你 exit sub 哈、它还在筛选状态，所以你下一次查询那就会发生错误了。所以它这个筛选一定是按一下开，再按一下关。那可是你要查之前，它一定不能按下去的。好 ，OK， 所以记得怎么样？离开之前哈、要把这个怎么样再按一下。所以呢，记得怎么样把 selection filter 这一行哦，把它先复制一行，先查无资料，然后 auto filter 让它恢复，再跳离啊。这一行很重要，因为之前我忘了加，所以变成这个之后查就出错了。好 ，OK， 所以这一点要特别注意。那我就把这个哈。把它程式再让它怎么倒车好了哈、倒车到哪里呢？防呆三这里，因为它刚刚跑过头了，我试一下是不是成功，成功不成功哈、其实写程式的话其实真的不用急啦，你对的话它就对了，所以宁可慢慢写，而且很清楚知道这些都是对的，而不要一直乱枪打鸟。我发现有些人一直乱写，还是写不出来，然后。最后越写越头痛啊，也不知道是错了。其实对的话呢，我们按 F8 有没有？它就是104,8576。那如果你不确定是104,8576，你游标放上去，它也会告诉你是不是104,8576。好，所以其实基本上都可以参考一下啊。那如果有错，它比如说跳过了，为什么？那表示你可能要再检查一下。那跳一个错误，查无资料有没有？按个确定。这时候的话呢，它一定要取消筛选。这样子的话呢，之后哈、再查才不会错，所以这一行也非常的重要。因为之前我好像漏加这一行 ，is sub 跳过去，这样就 OK 了。所以防呆三好可以把它加上去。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怎么样，把这个防呆的机制就很完善了。所以基本上哈、以目前来看，应该这个中断点就可以拿掉了。以目前来看，应该就稳了。比如说我随便按，有没有？它不会错，怎么按？它都不会错，对不对？很稳了。然后呢，输入了名称重复的话也不会错哈、比如说我输入一个什么熊看看，所以你还可以再测试啦。
所以这个当然，如果测试都 OK 的话，那表示应该没错了。不过其实哈，如果真的要让程式完全不会有错误啊，还有一种叫什么 monkey test 啊，monkey 就猴子，测试就是有点像 monkey 乱点，然后乱测哦，也都不会有发音错误啊，那这系统是稳的。所以可能有需要有一个人当你的 monkey，就跟他讲说你乱测，如果实在发现问题，那你告诉我。啊，如果真的它都测出都没有问题，那表示你这个系统上线的话，以后呢也不会有使用者会来找你麻烦的，客户也不会找你麻烦的。所以以前我记得我以前写的专案哦，大致上都很简单，而且呢都想得到的大概都把它那个问题都解决掉了，所以上线之后哦，基本上也没有太多的问题，所以也没有太多的 complain，所以那个系统可以让它一直运行很久。啊，可能好几年之后都还是 run 得很好，OK，所以理论上就是越简单越好了啊。所以这边的话，我想各位试一下，如果查无资料的话，那它也会自动怎么样？就是所以这个是查无资料，我把它放在记得是在这个 O 啊这个 Active Sheets 这一行的下面哈，放的位置。那这个部分做完之后的话哈，那底下的话当然还有。如何让程式回头啦？这个可能是延伸的，就是说，因为刚刚没有填嘛，所以像刚刚从使用者哈，也是 UI 的部分，如果他没填按确定，那我们只是啊，请务必输入资料，确定就没有了。可是他变成他还在点一下，所以你如果要站在那个 user 的角度看的话，应该是他如果按确定没填啊，你应该是再跳出来，直到他填一点东西为止吧。不然你按下去一定是要填的啊，不然你按你没事按这个按钮干嘛了，对不对哈？所以呢，基本上怎么样？所以呢，你要怎么样让它不要直接离开，而是继续再把 input box 跳出来？那这边的话，当然哦，就是我底下讲的如何让程式回头。这个好像之前也有讲过用 go to 的叙述了哈。go to 的话就是移到你的程式哪一行，那这个地方刚好是什么？哎，请务必输入资料，对哈，啊，警告哦。那我们本来是 exit sub，就是跳离了。可是我换一个方法，我不要跳离，我怎么样呢？让程式哈直接跳到 input box 的上面，意思就是说呢，继续在执行 input box，直到你填一点东西为止。哦，有点像是死都要你填资料，哦，你不能不填，好，OK。你不填也不行，你取消也不行，我一定要你填。你填错没关系，你就是一定要填。OK，应该懂那个逻辑吧？哈，啊，程式就这样写。那我们来试一下，各位看哦，就是，如果程式，那就是改哪个地方？改那个刚刚的房呆二的地方哈。那我就直接把那个程式，直接，这个一定取，先取消掉。那现在是可以取消的。那如果我要把它改成不能取消的话，把这个改成 go to，go to 不，一般是先加一个标签，标签加在哪里呢？加在这里，你打一个 re 冒号，这个是标签，冒号的话是标签，意思就是你要重新来过的位置。二的话呢，就是在这边打一个 go to re 这个地方不要冒号，好，有没有？它会在这个地方会跳回来，继续填。我们来试一下啊，看 O 不 OK。按一下取消可不可以？不行，对，按确定也是不行。你一定要填一点东西，你不填，你填错了也没有关系。哦，填一个 AA 好了哈，这一定没有，按确定。啊，查无资料而已啊，但是它也不会产生一个 AA。OK 啊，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就是可以让那个程式一定要填啊的一个方式哈。那最后的话呢，哈，顺便讲一下哈。就是说呢，这上面各位有没有看到一个叫 unAIL Resonance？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哈，其实呢，什么时候会加这一行呢？哦，其实通常会在加这一行上去的话，都是你要把这个案子交出去之前，一定要在每一个 sub 的前面加一这一行。那加这一行是什么作用呢？其实哈，顾名思义啦，unAIL 就是说呢。如果程式发生 bug 的时候，那以前会跳出什么呢？一个讯息说程式发生错误的 error code 跟那个叙述
对不对？然后要你结束还是增错？但是未来如果你已经给使用者用的时候，他错误啊，如果使用者看到这个，他一定会非常紧张，而且不知所措，也不知道发生什么状况，对不对啊？所以呢，如果说你将来希望怎么样，如果程式有错的话，那也不要跳出错误，而是直接让它跑完，不管它跑完是对还是错，反正就是让它跑完。意思是说，即便程式有错，也不要有任何的反应。OK， 应该可以懂那个意思吧？也就是这个程式是处于一种完全不会有错的状态了，就是无敌的状态了。也就是说，程式哈，怎么样都不会 run， 所以你如果给人家 monkey test 啊，其实你加这个时候，它怎么测也不会错，只是说，该错的时候它也不会跟你讲哪里有错了啊。所以这一行当然你要加的时候啊，要很小心，叫 on air resume next 啊，这边 resume next 就是继续往下跑，这样就 OK 了。加了这一行之后哈，你的程式就永远不会出错，即便错它也不会跳出错误了。不信的话你可以试试看，假设我这边把这个怎么样把它注解掉，它其实有错它也不会出现那个，这个也把它注解掉，那就像刚刚这样有错按确定，它还是跑了，有没有错？没错啊，它还是继续跑，只是说它会变什么工作表还是会出现，但是这个可能对一般使用者来说影响比较小，不然他光看到那个跟看到这个，他顶多知道把它删掉而已啊，就这样而已。所以这里的话呢，如果说你希望让程式永远都不会出现错误的话，这感觉有点像比如说你很痛啊，你神经会知道痛啊，可是如果你吃了很强的那个止痛药，它就再也不会出现痛了。永远不会告诉你哪里痛了，对，就有点类似那个道理了哦。OK， 所以这里的话呢，刚刚主要补充了两个地方，一个是如何抓到最下，如果没有资料的话，一个是让程式回头，还有让程式不要跳出任何错误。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